半自动云吞机，皮是110×110的翻皮。用手按一下也行，超员用脚踩一下，多功能的。超员，那下面有个小鼠标，用脚踩一下。来，用脚踩，哦，不要用手按，用脚踩方便。这个皮很大，110×110的，这是客户量身定做的，嗯，很漂亮，那，啊，好的。